梦想，现在已经成家立业了，好好的把握自己的那个幸福家庭，美满的生活，过了自由的生活，就是这样的。希望你多多照顾家庭就好了。哎，阿燕呢？今半夜吼，同欢喜，唔托朋友咧吃烟，哎吼，放下一个心愿咧，终于达成，达成什么？达成我的愿望。好，谢谢，祝你永浴爱河，两个人相亲相爱啊，早生贵子。好了，小文，今天是你大喜的日子，你们两个要幸福快乐，然后早生贵子。啊，小文，你是爸爸的大宝贝啊，你是从小就非常懂事啊。啊，现在爸爸非常高兴能够找到梦燕这么优秀的女婿，爸爸心里也很安慰，总算能够放心的把你交给梦燕，来好好的过日子，希望你能够能够幸福美满早生贵子啊。好吧，这样非常虔诚的祝福你们幸福快乐啊！好，谢谢。都好，我梦燕跟小文吼两个幸福快乐，安尼就好。哎，梦燕、小文，祝你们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，恩恩爱爱，长长久久。OK， 谢谢。祝梦燕哈跟那个洪小文哈，永结同心，永浴爱河啊，最好是早生贵子啊，不然房子这么大，太怎样？多疼小文一点。要，他们两个要互相体恤对方，好，永永远远在一起，圆圆满满的。好，好，谢谢。恭喜谢梦燕，今天终于成家了，等了好久了哈！祝你永浴爱河，百年好合。好，谢谢。来，梦燕，今天结婚了，狗狗开你车有没有很爽啊？今天终于喝到喜酒了，来，全家来干杯！怎么喝都不会醉，拜拜，一定要幸福哦，一定要幸福哦，一定要幸福哦，真没创意。阿Q 跟小文阿姨祝你们结婚快乐。来，这个就说阿Q。祝你阿 Q 一定要幸福哦，阿 Q 啊，看着那个说，没开始，阿Q 一定要幸福，一定要幸福哦。耶，换你讲什么？叫阿 Q 跟小阿姨。不要，一定要幸福。还要说跟谁啊？结婚不要。好了，已经结束。祝你幸福一辈子哦。要先欢迎小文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，然后希望在婚后两个人能够一起分享快乐，然后面对困难的时候也可以非常尊重彼此，然后给予对方信任，长长久久，甜甜蜜蜜走下去。谢梦燕，结婚哦，就是大人哦，改掉坏脾气哦，要一起幸福哦，加油！加油，早生贵子耶！梦燕，祝你新婚快乐，早生贵子，新婚快乐，谢谢。梦燕，早生贵子，幸福快乐。哎，梦燕哥，恭喜恭喜，五子登科啊，早生贵子啊，谢谢。学长，祝你早生贵子，恭喜恭喜。Hello， 梦燕跟小文，很
高兴可以参加你们的那个喜宴，然后希望你们都可以幸幸福福，然后我们一起努力生一个小宝宝，一起作伴哦，恭喜，谢谢，恭喜恭喜恭喜，明明恭喜哦，恭喜恭喜恭喜，这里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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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文阿姨哈，跟孟燕姐夫姨丈啊，赶快生一个小朋友跟我们一起玩好不好？好好，你好 OK 结束。祝福孟燕跟小文，就是新婚快乐，然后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好，来恭喜孟燕，然后祝你跟小文永浴爱河，白头偕老。师父，祝你跟小文百年好合，然后开开心心一辈子。好，孟燕恭喜你，恭喜恭喜，祝福孟燕与小文白头偕老，每天都快快乐乐、幸幸福福的哦。孟燕祝你幸福。早生贵子，祝孟燕永浴爱河。好，早生贵子了。祝你幸福美满，谢谢。很高兴你找到一个这么漂亮的老婆，希望你永远幸福快乐美满，谢谢。好，蜜月玩久一点了，开心一点。好，就这样。孟燕祝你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孟燕，祝你玩的这个是百年好合啊。心想事成，早生贵子吧。祝福你啊，很难得今天可以参加你的喜宴，早生贵子啦，我们在等你啦哈。不然我们建堂没有学生可以教的，谢谢。那个建成要帮他多介绍，对对对对对对，他说你老婆的同事同学都不错。哎，孟燕，恭喜你啊！看你今天这么开心，真为你高兴。身为同学的我，请你身边有多余的人帮我留意一下，谢谢谢谢。你好，那个孟燕啊，祝你们那个永远幸福快乐。还有刚刚那个建成，他说他喜欢三号，那个三号，记住三号，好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恭喜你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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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孟燕，恭喜你啊！那迈入了人生新的阶段，那下一步就要学我们已经有新的小宝宝了。那希望你们很快也可以有新的小宝宝。那最后面也帮建成讲一下，二号、三号、一号都可以，赶快介绍给他，谢谢。孟燕，恭喜你啊！希望你可以赶快满足一下长辈的心愿，生个白白胖胖的小孩，恭喜。哎呀，蒙德，恭喜你哦！祝福你们甜甜蜜蜜，白头偕老。阿蒙哥，反正你等一下会 cue 我上去，我这话就少说一点，没关系。孟燕兄，祝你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谢孟燕，恭喜你啊，祝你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哦。所以每个要讲一样的，讲就好了。对啊，好，就这样。我们录七就算了，好，一起讲好了啦。对啊，祝福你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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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谢孟燕，恭喜你啊！这么花了这么多时间，你终于找到你最喜欢的妻子了哦。那也希望你未来能够早点生个好宝宝，然后为我们的职业多找一些学生。好，恭喜你，谢谢。小文，我爱你。好，结束。要幸福哦。孟燕，恭喜！你再生个孩子的话，就五子登科喽，车子、妻子、房子、银子，还有小孩，赶快生小孩吧！恭喜恭喜！嗨，孟燕，我是那个永志全家福，希望你跟我们一样，早日那个早生贵子，儿孙满堂，就这样子，恭喜你！好，孟燕，终于盼到你结婚了哈！现在要赶快盼着你抱那个抱儿子啊、哦，阿姨要当姨婆哦，啊恭喜你啦！祝你新这个新婚愉快，夫妻就是琴瑟和鸣，天长地久，海枯石烂，永永远远快快乐乐、幸幸福福过一生。
恭喜我们同学谢长龙娶媳妇，哦，还有祝他新郎新娘早生贵子，啊，我们同学也早抱贤孙，就这样子，好，谢谢谢谢。祝福今天的新郎新娘永浴爱河，幸福美满。也祝福我们的谢大哥谢大嫂永远幸福，还有谢兄早日保孙子啊，终于男孙呢啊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啊，谢谢。